交叉感染啊，如何搞定？今天实际案例分享给你，来看。这只鱼啊，这个上周四啊交叉感染了，我用了5天给治好了。今天实际案例分享给你，视频有点长啊，想玩锦鲤的点赞收藏。其实啊，这个我是进了6条新鱼，这个6条新鱼在哪儿呢？在暂养池里面啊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，这个就是那个6条新鱼，我是在上周把它暂养池的水和我们大池的水啊进行了一个串水，结果一串水又遇到上海的黄梅天气，它连续下雨，交叉感染了。其实交叉感染这个东西呢，也并不可怕，关键是就是你有没有能够看得到这个交叉感染，你能不能理会是什么东西啊？在星期四的时候啊，我就看到我们那条小鱼，那个小碎花，这个整个就是直立啊，发呆，全身充血，大鱼是擦身呀、抖鳍啊，什么都来了。我就判断完了，这个就交叉感染了。那交叉感染怎么办呢？治呗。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，对吧？我们养鱼的总会碰到这样那样的情况。我第一时间啊，把我们那个小李小高叫来了。现在300斤。日晒盐啊，所以记住，交叉感染的时候要下什么盐呢？就下日晒盐，粗盐就行了。我当时下了多少呢？我这个池整整下了550斤啊，还有100斤呢备用。那么在下了盐以后，就很明显啊，这个鱼的状态啊，其实真的就放松了很多。后来我又干了啥呢？对，孔氯。孔氯这个东西是个好东西，它不但是杀菌、控制真菌啊，也可以杀死一部分的这个寄生虫。所以当交叉感染的时候呢，我会第一时间选择使用下盐和孔氯。当然，同时我在这个之前呢，已经用2氧化氯杀了1次菌了。特别是梅雨天气，大家一定要注意。它这个降雨也好啊，这个整个的这个天气这个状态啊，会导致鱼池里边的一个菌群的一个滋生啊。为什么这个鱼突然就交叉感染呢？其实啊，和我家的这个生态环境，我觉得也有一定的关系。你看我们家不是杨梅树好大吗？啊，也有很多树，生态也很好，小鸟好多啊。然后各个小鸟好了，把我这个水稻啊，当成什么呢？当成洗澡池了，天天在这儿洗澡。那小鸟洗澡啊，它是到处飞的嘛，说不定啊，它的这个粪便啊、羽毛啊，就带来了这个外界的有一些细菌，不排除这个啊。比如说像这种，你看植物，这个还是给它剪了吧。啊，植物太近以后，它上面有灰尘，然后雨水呀、冲刷呀，哎呀，这个没办法啊，咱们这个一切以鱼优先。以鱼优先，在整个这个治疗交叉感染的这个过程中，我第一时间啊用2氧化氯下盐。控制了我们的这个局势，然后呢，当天晚上又下了孔氯。第2天呢，其实我还用马术田啊给鱼池杀了虫，虽然有点猛，但是这次交叉感染来的比较快，所以呢，我必须要重拳出击。总体来说啊，养鱼这个东西还是要具体问题具体对待。养鱼就像带娃啊，你得仔细观察，它有什么情况，你再去怎么做。我的方法仅供参考，大家千万不要盲目模仿。